养生法习要勤回家真诀要记存。呼吸调顺先天气涵养本来一点真。此事还源一名路不修难见老娘亲。2月里龙头抬老母哭儿泪满腮。一封书早寄来儿女莫迷酒色财。若不速寻名绝路丧在苦节怨谁来？真天道世上摆酒转单到明世界。这事还加明白路一步一步登瑶台。苦修中有团圆日母见儿女心花开。3月里3月3蟠桃会上演群仙。老母见儿多迷世书信这才往下传。久恋红尘无回日老母想儿传法言。真天道大法传不度无缘度有缘。有时儿女登舟罢吃了仙丹到娘前。仙丹原是自身有老母传法快炼丹。杏光炼足16两老母见了心欢喜。4月里立了下元姓儿女落谁家。一封书信写完毕3叫替娘去传法。真天道明传下几个立志炼黄牙。有心儿女快醒醒顺着路线练回家。3跪9叩拜老母娘见儿还喜气家。吃素清口的才能入内院。端阳天提起儿女娘泪怜。儿女们坠苦凡不知回头登法船。一封书信早寄去，怎么不见儿回还？真天道大法传无眼痴迷不敢前。吃素还要经历清口贪吃荤腥不斋戒拉下冤杖何时完？刀兵劫内死的苦瘟疫水火更伤惨。娘为儿女遭劫难舍利天道劝惩罚。不贪嗔痴真道全凭一贯掌还原绝路精明传。凡体炼成金刚体后天炼的反先这个大千世界是6月里热南当老母想儿哭断肠。有傻儿女丧天良不知回家笑老娘。每一个小世界是贪一个恋恩太阳系。爱和名利使心用计太阳昼夜忙。系有水星、金星、黄地球、泉路火上星、无老小行星、少地狱苦木星、行更难挡。土星、先天王天道星、破黄海梁到王星、冥处劝王星，化力还有佛堂。其他未知的人。有志儿女快进到线路断时空叫娘。早寻婴儿会刹女进食奥妙莲花香。7月里7月7老母哭儿泪悲啼。儿女迷向哪里去？继续书信知不知？你看，机传训度11个世小世上界，真道只有一。每一个小世界是一个太阳系。你看，佛陀的教化区这么大了。公园果满丹书照天风绝味佛仙奇。8月里中秋节老母哭儿泪悲切。叹儿女将遭劫因耳气震随了邪。老娘书信凭寄去不参娘亦将书瞥。你遭劫苦娘心挂苦口良言心切切。借机笔沙盘写呼唤儿女先圆结。有志儿女速进步公园好去朝金阙。9月里重阳天老母哭儿泪不甘。傻儿女失本源忘了本性被仙佛。一封书信唤不醒坠在苦劫万万年。立天道驾慈传明劝明讲度有缘。指望儿女脱苦恼莫负娘的好心田。为众儿女泪难止娘的心思急乱传。10月里立了东老母哭儿泪双亲。哭儿女不体情境把自己性命坑。西弥山不是喜马拉雅山不不是参悟劳心劳力耗神经。三宝耗尽归阴府往来轮回受苦情。
立天道化群盟快登道暗恋千拱。采取三花顶中炼舌尖甘露自春荣。乾坤交太升真体10月道胎生天宫。儿女早醒求天道失此机会遭劫凶。11月中冬到老娘哭儿泪悲号。儿女们那知晓竟把娘恩义慨抛。书信寄来有多少，为何弃却如草毛？本来信全昧了，准备节来受苦熬。有缘儿女速登岸节来想修就晚了。老母喜的道德高，老母喜的道德高。12月整1年，老母盼儿心愁烦。儿和女妹心甜，为何一去不回还？想儿娘才写书信，儿女你竟忘老娘。你知贪恋假色相，难舍恩爱冤孽缠。大劫至甚伤惨苦，劫死的绝人烟。财产无恩爱，晚死坠地狱生难翻。皆为娘钱缺了，孝娘的书信撇一边。老母越想心烦恼，书信撕碎不度烦。停了渡开了船，想修天道难上难。刀兵劫瘟疫染火也烧来，水也淹。罡风起太伤惨，天塌地陷人死完。当初渡你不回转，看看可怜不可怜？修道儿女升天去，自去逍遥为佛仙。不论老少男共女，不论富贵与贫寒。皆的天盘享快乐，再不叫你临苦烦。修道在世也安稳，半故俗情半修仙。娘差佛仙护佑你，大劫来时不爱咱。老母并无需言语，儿女不信你凡间。听左道小人言，不修天道难还原。天堂地狱两条路，儿女个人打算盘。老娘切主难言，禁止短话长写不全。唯望儿女把船上儿女的安良心安。还加绝路界乱民，佛子细参黄品经。欲扫尘缘心仙境，看破假象终成空。气不妄动能伏虎，心不妄动降的龙。止于至善极乐国境，极生动元阳生。采取抽天乾坤太臭皮囊，引产仙童。九转3诀皆要与外而治和内治中。是真元人才惊醒，一件书信将传登。立志托了家和所，性命双修超攀龙。在世能孝父和母，道成义孝老无生。不负老母疼儿女，日月寄书唤于盟。htt 借杀放生，要借杀放生。皇母家书。吴生母写书一封，请传谕儿女之音。为儿女东土受灾，刀兵临瘟疫染身。快回心修持一贯龙华会，好见娘亲。正月里是新春，老母哭儿泪湿巾。儿女们入迷津，